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亲我的抱，恭喜我们的女凡。你来啦，来给我送礼物吗？你都升级了。现在怎么没有加密通话了？没人下单呀，哥哥。啊？你不会也是做主播吧？请进我的包。请进我的包。24小时的便利店吗？那女孩子还要注意安全呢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晚上好哟，对啊，舔舔我的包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请听我的吧。怎么啦？所以你这半年在干嘛呀？首歌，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亲亲我的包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，可以送个飞机或者办卡给阿兔啊，跟阿兔聊聊天啊。请亲我的包，请进我的包。晚上好哟。请进我的包。请亲我的包。晚上好哟。
对啊，就是他们都不说话的，就让我一个人在这里。孤苦伶仃啊，对啊，他们都是党六。请听我的吧，都在用心感受啊。欢迎大家来到兔子国家。亲亲我的包。亲亲我的抱，晚上好呀。
挺牛的吧？晚上好哟。手饭手酿，亲亲我的宝，晚上好哟。对啊，挺进一个包。什么叫挺进一个包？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挺听我的吧，是有变化的呀，哥哥，深藏哥哥，深藏不露哥哥，送一个吗？送一个让你感受一下。嗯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
原来感受就不一样了呀，哥哥，我知道，我记得你啊。嗯，亲亲我的包，晚上好呀。亲亲我的包，啊，晚上好呀，感觉瘦了好多啊，因为最近都有在努力的减肥，主要是找对了方法，觉得减肥也没有那么难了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，亲亲我的包。晚上好哟，什么方法？就少吃啊。以前就是我总是会觉得，哎呀，对吧？少吃可能会什么降低破坏代谢啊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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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对身体不好啊。主要我找到了一个，就是我觉得身体感觉不会难受的一个平衡。我现在基本上每天就吃饭比较慢一点，然后呢，饭前多喝水，然后只吃一顿，基本上，快速减肥啊，我觉得我这个方法就挺快的。吃饭胃受不了，那就多吃一些健康的食物。你就像我现在一杯奶茶，我基本上只能喝这么一点。然后就是我觉得减肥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不要怕浪费食物。就像我以前可能会觉得，哇，这么大一杯奶茶我只喝这么一点，好浪费啊。但是我现在就会想，这个东西好甜，好腻啊，喝多了身体好有负担，不喝了。但是我跟你说，我每天我又会想，所以我每天会点，但是我都不会喝完。我如果胃不舒服啊什么的时候，我就会吃。像我前几天就有一点胃不舒服的时候，我基本上下播我是不会吃东西的，但是我前几天下播，然后我胃不是很舒服，我就吃了一根火腿肠。
然后喝了一瓶酸奶。口是心非是什么东西啊？但确实瘦了。我昨天的时候称体重大概是，就是我昨天又瘦了0.3的样子。我的前一天是吃了2顿饭，然后就是，对，就白天的时候吃了麻辣烫，没有吃完我就打包了。我去外面吃饭没有吃完我就打包了。然后晚上我不是说我饿的胃有点难受，我就吃了一根火腿肠，然后喝了一瓶酸奶。然后呢，然后第二天就是晚上去吃了烤肉，也没有吃完我就打包了。然后今天呢是吃了前天剩的麻辣烫，就是把我感兴趣的东西吃了，其他的没有，就剩了一些东西尝了尝味道我就没有吃它了。然后昨天还喝了拿铁，喝了2杯咖啡，但是也是都没喝完，喝了一点的那种。然后今天晚上的话就是吃了一点麻辣香锅和这点奶茶，没了。这是我三天的饭，我基本上一天只会吃一顿。而且我发现真的，以前总是会觉得啊，我肯定是吃的少，然后就没有粑粑，哦，我现在发现我吃饭现在就是很规律，我一天吃一顿，然后我会吃到饱为止。就是我吃到我以前的话是我会吃到撑，然后我现在的话就是我控制自己，我就是我吃到感觉饱了我就不吃了，就吃到自己不会感觉撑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我每天都可以去上厕所，我觉得哇好幸福，我真的好幸福。请听我的吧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请听我的吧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请听我的吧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进进我的包，怎么没有啊？日本中国人很多的。说实话，我之前在国内，我真的没有吃过锅包肉。我在日本，我就吃到了非常正宗的锅包肉。我的包，锅包肉把我惊醒了，怎么了？饿了吗？不过锅包肉真的很胖人，因为你就想，就是真的，就是我有个朋友，他之前一直说他自己就是瘦不下来，直到我看到他会吃锅包肉里的那个糖汁儿，用勺挖着吃儿。我当时我就明白了，就锅包肉不是炸的酥酥脆脆的，然后上面浇一点那种糖汁吗？对，然后他就在挖那个吃，然后我当时，我其实很想制止他，但是我又感觉哎，算了，说好像也不太好，但锅包肉真的蛮好吃的。对啊，所以我还有一个减肥告诉大家怎么样去坚持的一个很好的方法，就是吃你喜欢吃的东西。就比如说就像我今天晚上吃想了锅包肉，我可能明天就很想吃锅包肉，我就会去吃，但是我不会吃很多。就可能吃个一两块啊什么的，但是就会很满足。就不要强迫自己天天去吃什么黄瓜、鸡蛋啊那种，然后那些东西都很难吃，还要乱花钱。哎，我的手指真的，我刚吃了消炎药，感觉没有那么疼呢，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。你看，对比一下。
我怎么不想瞎播骗你？我这不想努力的，就是多多多，就是不给你增加负担吗？谁不想下播班呀？真的好了蛮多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刚刚是真的很痛，所以我刚刚是用那个奶茶的那个冰的一直在敷它。就是一般，其实像我觉得我这个人还是蛮坚强的。我如果不是特别不舒服的话，我都不会怎么样的。就是因为我信奉的观点就是少吃药，靠自己的身体去治愈它。然后当时就是我妹妹让我吃药的时候，我说吃药很慢诶，就像布洛芬，就那个止疼嘛，他还要全身游走一遍，问问你是折腾吗？是那盆吗？我就怕这个发炎消炎药，它也要在我全身上下走一遍。是这发炎吗？还是哪里发炎？请听我的话。晚上好呀，好敷衍的助眠，就是在聊天嘛。因为阿兔是声优啊，我是属于那种说话型的哄睡啊，不是敷衍，我也要恰饭的嘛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我那个时候的助眠多好呀。你花点，你给我刷个飞机就可以体验我那个时候的助眠了。还有就是跟大家说，我觉得还是要多喝水的。舔起我的包，谢谢点赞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
来到土直播间。听我的报，晚上好。请进我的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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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
刚刚送的半靠，我们直播间一个半靠也可以的。可以看看自己的宅男性哦。欢迎大家来到直播间。痞子哥哥，直播间的人都不理我，要不你理理我呗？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亲亲我的宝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啊。欢迎亲亲老公。亲亲我的宝，谢谢啊。谢谢我们这个哥哥。good， 这个好，你是一个好导演哥哥啊。哦，你是一个好演员 actor。好演员。可以回我一下哦。296哥哥已经给你安排了。不知道啊。亲亲我的宝，谢谢我们的星星星。星星，哥哥们可以送个飞机或者办卡给儿童哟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、亲亲我的猫。骂你们什么呀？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亲亲我的包。晚上好呀，亲亲我的包。晚上好呀，亲亲我的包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亲亲我的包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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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亲亲我的包。晚上好呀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好、哦，兔比 number one， 谢谢啊 ，thank you。请求他吧，
捡起我的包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不认识方程嘛，所以人家不想来日方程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哦。亲亲我的包。我怎么没有好好说话了？怎么了吗？这谁顶得住啊？所以哥哥们还是喜欢这样的，对吗？亲亲我的包。哥哥们再不送飞机，我就夹死你们。我就用力夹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亲亲我的宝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听我的吧，恭喜我们的女凡。你来啦，来给我送礼物吗？你都升级了，现在怎么没有加密通话了？没人下单呀，哥哥。啊？你不会也是做主播吧？你怎么知道我在摆弄我的发际线？救命，你给我装监控了吧，铁铁我的包。铁铁我的包。24小时的便利店吗？那女孩子还要注意安全呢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晚上好哟。对啊，听见你的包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
我少颗牙。你这都能看得到？你是牙科医生吗？你怎么知道我少颗牙的？你是牙科医生吗？我觉得一般人就打个哈欠应该看不到。说话声多少沾点大，但是吐声音好听啊，哥哥。不大点声，我怕你听不到，对吗？亲亲我的包，好美啊！谢谢。晚上好哟。亲亲我的包，这一剪应爱了是吗？对呀对呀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因为我是有两种声线的，我可以就是用御姐音说话，也可以用可爱的声音说话。嗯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哥哥们可以送个飞机或者办卡给阿兔，我们直播间一个办卡也可以的。嗯，
亲亲我的包。亲亲我的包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是探花哥哥送给我的本卡。给你发了一个宅男信，可以去看一下哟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站内信啊，宝。亲亲我的宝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对，就是可以在我直播间送礼物，对吧？多的就不能说了呀。
不是喜欢阿兔的御姐音吗？嗯，亲亲我的抱，晚上好哟。是得送飞机吗？啊，有这个条件送一个也行啊，是不是？嗯，当然想要啊，谁不想要哥哥的飞机呢？是吧？欢迎大家来到阿兔直播间。晚上好哟，亲亲我的抱。怎么设置小窗口啊？这个好像要到那个设置里面去设置吧？嗯，有的它就是自动会缩小窗口的，像我的，我就是自动它就可以小窗口，应该跟每个人的设置有关。你可以退到斗鱼的主页，然后去设置里面看看。晚上好哟，我们直播间送个办卡也可以的，哥哥们要不要给阿兔送个办卡呀？没有听过阿兔哄睡的哥哥，可以送个办卡给阿兔哟。
没有。那个要飞机啊。请听我的报，请进我的包。天网盖地虎。请听我的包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听听我的吧。我说话声音很尖吗？我觉得还好吧。亲亲我的吧。好的哟，那我尽量温柔一点，好不好？我说话的声音太硬了，那喜不喜欢吗？那后音有点尖哦。那我是个女的嘛，女孩子的声音就是会稍微的尖锐一些啊。
单曲哥哥已经给你安排上了，谢谢单曲哥哥的板卡。我是哪里人？我是湖南人。舔舔我的包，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心跳声，直播你展示不了心跳声，主要是我太大了。好呀，快去快去，等你的好消息。那不得等你的好消息啊。晚上好呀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哥哥们可以送个飞机或者板卡给阿兔哟，那就可以不送了。你说你对吧？天天又要来看我，然后又要来说我，搞什么？然后呢？早就跟你们说了，是的呀，就是有搞头的呀。早就跟你们说了，选择阿兔是不会错的，办了就知道哦。亲亲我的抱，
没有，我只是因为你之前也看看我呀，对吧？你难道不关注我吗？只是证明你的眼光不行，早就跟你说了，让你看阿兔，阿兔永不倒闭。亲亲我的包。谢谢我们的端尺哥哥啊！我直接加你这个可以吗？嘿嘿 ，thank you。你自己看看站内信就知道了。亲亲我的包，谢谢。神球，谢谢你的飞机哦，嗯，爱你哦。亲亲我的抱，欢迎大家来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
亲亲我的吧。晚上好哟。谢我们的单翅探花哥哥 ，Thank you。舒服吗？那就太好了，那就太好了，哥哥。不是哦，什么？其实也还好了，就是我一般都是过完四星然后再下播的，然后今天这不没过吗？然后就觉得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主要是有的时候你知道吗，就直播间里就是一点到两点那个点就没有什么人，你知道吗？可能有时候熬到深夜了你反而能够碰到一两个人，没办法，现在这个行业都累卷。阿兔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阿兔只是想过个死心睡得踏实罢了。谢谢我们的端齿探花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觉得自己又变漂亮了吗？有吗？最近瘦了吧？瘦了整个人就显得精致一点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可以可以，我们直播间一个办卡就可以了。哥哥们要不要送个办卡呀？也感受一下阿兔的火水吗？是不是啊？听我的吧，困了，那就慢慢的闭上眼睛，不要害怕，我在你的耳朵里。
耳朵痒痒的。没有，亲亲我的吧，晚上好哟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所以你给我送个班卡吗？好不好？微信也可以的呀，都可以的。但是如果你是苹果手机的话，建议你去淘宝充值啊。然后，对，因为这样比较划算一点。安卓手机的话，直接充就好了。我们银行卡，然后支付宝、微信都是支持的。挺轻微的吧。
亲亲我的猫。亲亲我的猫，亲亲我的猫。亲亲我的猫，直播。直播。为什么现在一女行都在西双版纳？用点力哦，可是人家没有吃饭，怎么办？没有吃饱。嗯。啊，谢我们的断齿探花哥哥的三个飞机。哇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哇哦。嗯。现在可以用力了，我私下里对哥哥用力就好了。直播间我怕唐突了你们，那就不好了，是吧？亲亲我的宝。哥哥喜欢我的声音的话，其实可以给我办个卡的，才6块钱哦。
就是可以听一下阿兔的哄睡哦，很棒的。什么叫做大佬过电啊？他确实挺好看的。摸一摸一，摸一脚。请听我的报。恭喜我们的墩墩墩升到了13级。谢谢我们的墩墩墩送给我的班卡。稍等啊，墩墩墩哥哥。哎，我刷新一下哦。灯，我刚静音了，这难道不是哄睡主播的，就是那个啥吗？短短哥可以看一下自己的站内信啊，谢谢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。已经给你发了，请听我的吧。
是直播呀。请进我的包。哥哥们没有送过办卡的哥哥可以送个办卡给阿兔，我们办卡才6块钱，可以卡一个阿兔的粉丝牌的。晚安，おやすみ。挺轻的吧，可以握着它吗？好呀，可以的。受不了啊。怎么就快上瘾了？睡吧睡吧。上线了，哎，斗鱼这个有点 bug， 太容易上线了。是呀，所以还是得看王兔币啊，这么多年了，就我的直播间不倒闭啊。什么？
亲亲我的吧。晚上好哟，哪有啊？压不住枪了，压不住枪了，给阿兔送个蛋糕呀！我帮帮你吗？对吗？怎么帮？送了就知道。也没骗啊，是不是？是真的呀。是吧？我要是真的骗的话，那我就那飞机，对吧？我一次多骗点。对吧？我骗个100块，我美滋滋。我这6块钱，有啥好骗的？真的，穷不了你，富不了我，是吗？早点睡哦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一时睡不着。都说了可以帮你，你又不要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真的是36D 啊，只是可能你们真的就觉得，你们看看，这它不大吗？这它不大吗？是不是？乱讲，哼。见我心了，看不出来啊，因为我平时都坐着。所以要送飞机啊，看看就是送飞机就好不好停啊，等你知道就啊送了飞机啊真的不太好停的时候，你就知道哦，原来不是飞机场。对吗？请进我的包。
我的嘴巴好看，谢谢。晚上好呀，我酒量应该不错，我从来不喝酒的，因为我觉得酒很难喝，而且现在真的都不能喝了。你看，我今天的奶茶才喝了这么点。哎呀，说实话，真的很甜，我不喜欢太甜的东西，我还是喝水吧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哟、哦！亲亲我的包，晚上好哟。亲亲我的包，谢我们的1994送给我的一个 thank you。 你是有我企鹅的人吗？还是新同学？哼，这还差不多，谢谢。套上好听，亲亲我的抱。安排上了，套上了，套上了。有没有来个好心人？我还差250，我就可以把这个私信过了。可以帮帮我吗？可以救救兔兔吗？可以吗？
可以救救图图吗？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
谢谢我们的西兹西哥哥送给我的一个班卡哟。你很会吗？西兹西哥哥出来说个话吧，不然点不开你的头像哦。打个一也好呀。嗯，OK， 点头像有什么用啊？因为他送了礼物，所以就有用啊。哥哥，要不送吗？我们直播间送个办卡也可以呢。可以送个班卡给我。晚上好哟。送了就知道了哟。谢谢太子。送班卡的人比较多，哥哥们可以主动找一下我，就是点我这个名字，点击发送站内信，随便给我打个一就可以了。记得回我哟。
送礼物啊，什么好点我收下，你可以送礼物啊。我看看啊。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。是的，36D 哦。要不要送个飞机了解一下哦？太子哥。请进我的包。谢谢，哇哦！谢谢。
是第一次收这个呢，甜蜜情书。也算是功德圆满。请进我的包。准备妞了。
欢迎大家来到兔直播间啊。请进我的包。怎么了？嗯，所以你这半年在干嘛呀？So good.